欢迎收看11节的感动时刻。今天带您认识客家人徐英杰。小时候，他在苗栗跟阿婆学做砧板，结果搬到了嘉义之后，200块钱创业，做起了宅配萝卜糕还有芋头糕的生意，完全遵循古法，用柴烧砧板，带您来品尝。回归那个古早味，所以就是不管搞缸，就是要这样子做。挑柴、砍柴，这些都是徐英杰到处寻找的快木。在有一些拆旧房子，因为旧房子里面才有 inoki。旷日费时的找木柴，因为他说快木当柴火烧出来的客家板才能够重现古早味。这个就是这个味道，就是这个 inoki 的味道，就是有淡淡的 inoki 香，而且它吹出来比较软 Q， 有弹性。强调古早味，所以坚持不用再来米粉，而是用再来米磨成浆，完全依循古法。徐英杰说自己是苗栗的客家人，从小跟阿婆做客家板，所以到嘉义这个非客籍的地方落地生根，还是希望以阿婆教他的手艺当做创业的根基。就是小时候我跟着阿嬷就是这样子做，因为现在我想把以前那个味道重新。我用以前的做法重新再把它做一次。要阿婆的客家板创业，不只用古灶、用柴火，他还特别租下了3合院，让大家都能够品尝怀旧的老滋味。我喜欢这种3合院，而且那种回忆，然后回忆到阿嬷那时候跟着阿嬷一起在做萝卜板的。萝卜糕用的萝卜绝对都不撒农药，用自然农法来耕种。从选材、制板到砧板，每个步骤都很讲究。而他的创业之路也很有客家精神。当初他只用了200块钱就开始做生意，就买米还有萝卜，就这200块去买，买完回来吹。有阿婆味道的客家板，经过口耳相传，大受欢迎，所以他也在嘉义做起了宅配生意。徐英杰靠着努力不懈的精神，重现阿婆的好手艺，也打下了属于自己的一片天。再来米香在研磨的浓浆中飘散，快木柴火添上暖暖的温度，让阿婆的客家心意在一块块的客家板中展演。宅配串起美味的感动时刻。